狂欢季强势来袭，用年轻的激情敲击城市的节拍，用摇滚的音符碰撞生命的火花。2015南京森林音乐狂欢季参与人数创长三角之最，30余组实力大咖轮番献唱，用音乐让世界倾听南京，为精灵文化描绘浓墨重彩。2016狂欢季再次起航，音乐诗人朴树，温暖尘埃许魏洲，梵高先生李志，摇滚女王罗琦，暖心民谣好妹妹乐队，盖世群英逃跑计划， disco 教主新裤子张强，民谣公主陈丽、程璧，超人气偶像蔡照、陈秋实，萤火精灵苏运莹，黄义达、彭坦，扭曲机器战斧、低苦爱、白举纲、CNDY、PG Lost、Blue Foundation 等海外乐队，顶级灯光音响设备带来超强视听冲击，新增电子舞台，零距离互动，台上台下同时点燃，本土原创专属时段，众多南京乐队强势加盟，全新露营体验，48小时释放激情不间断。2016年9月15至16日，青奥体育公园，无乐不欢，不欢不散。